9点了哦。好，9点了，那我们现在就开始点人师领任组长，各位全贤晚安。晚上轮到佛学导读。好，那9点我就开始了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大师正道歌。今不见觉谁无为贤道人，不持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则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引空气来。三毒水泡悉吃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以狂众生，自招拔舌神尘沙绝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外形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气，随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审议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曾见未曾谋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水无念，水无声，若使无声无不生。唤起机关木人问，求否施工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水隐着。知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则根眼佛所应。斋月行之我不能，摩尼之忍不是。如来藏语亲说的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？一颗圆光色非色，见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见理看行，见不然。水中作业真廉德，常独行，常独步。达者同有涅盘路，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冒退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可称贫，实是身贫，心道不贫。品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节六通心地应。上是欲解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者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挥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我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，思切微。天龙齐听声熏月，游江海，涉山川。行思访道未参闲，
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长谈谈，假扰毒药也咸咸。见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者成为人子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疑知荣辱何忧喜？日升山，自然惹。晨饮幽睡长松下，悠游静坐也增加。去居安居时潇洒，贼绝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自相不施生天福，有日仰仗摄虚空。势力尽见凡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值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觉此如意之，自利利他终不觉。江夜照，松风吹，永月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知心地运，误入云霞体上淤。降龙波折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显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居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佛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去有着空并亦然，凡子必逆而陀佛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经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谁人不了用修行？真诚认者将为止。神法财昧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空虚金刚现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若怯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击法鼓，不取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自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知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业一叶色。诸佛法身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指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七劫。一切数据非是际，以无灵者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，物崖暗，不离当次常淡然。密取资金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这么得。莫时说，说时木。大师门开无永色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。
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贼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迦叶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日持土，菩提达摩为之子。6代传于天下闻，或人得道何穷事？真不立，忘本空。有无俱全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有日见上痕。横过尽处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遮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气盛远虚谁见身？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驾文，恨不灭除令瓦瘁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厌世更尤人。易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人。三禅林无杂事，欲觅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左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祸，3岁便能大笑逢。若是野干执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言顿教误人情，有余不贼逐须争。不是山珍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者龙女顿成佛，非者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欲曾讨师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使他尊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错知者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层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无愚痴一小孩，空前纸上生死者。子子为业汪施公，根见法中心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须凡事在。积洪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争得丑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幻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遗君在。狮子佛无畏说，尊者懵懂顽皮打。只知幻众藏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嘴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银光争罪者。维摩大士顿慈语，有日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老，万两黄金欲消得。魂骨退身为子丑，余气了然超百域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共同证。我今藉此如意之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
大千沙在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佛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峥嵘慢净土，水见螳螂能计策。大象不有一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贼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为了吾今为君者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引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缩眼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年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成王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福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年弘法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四清之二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两弥勒真。吾皇赐令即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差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。往阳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入磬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时刻，一刻再刻3刻4刻5刻6刻7刻8刻9刻10刻10。爱详其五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冯辉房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光转成公转成回向于天地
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阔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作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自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点人师领任执掌